你用你要谈感情，想问一下哈、啊，那最近就是手机的话题很夯啊，你的手机号码有20年没换过吗？我的号码也真的很久没换，不过我觉得，像最近我们都有在，就是最近我也是昨天才进去录《美凤有约》的时候，听到人家跟我讲，我说哇，年轻真好，很勇敢。选择做自己了，这种感情事情不是我们能知道，只是说尊重他的选择。我觉得他一定是，就像我讲嘛，当然能在一起，有的小孩都很希望白头到老、嗯。那真的没办法的时候，我觉得都还年轻，可以做一个不同的人生规划吧。对，反正就刚好我 FB 也 po 的、啊，跟谁在一起舒服就跟谁在一起啊，不管是友情、爱情。对，像你在八点档《黄金岁月》昨天见到你的初恋宾格，哦，就是刚好也是跟旧情对见面，對對對對，也是20年后，對怎么那么巧哈？所以我也觉得我们编剧真的太强了。就是本来我的老公已经是在我第一集出现的时候，他就在我面前，过世了。没想到20年后，编剧会写他出现。当你在看到那个人曾经这么深爱的一个人的时候，真的会吓到。我在录的时候，他一出来，我有点起鸡皮疙瘩。虽然他戴了太阳眼镜，我一看就是他啊。可是当然因为剧情的关系，你还觉得好像是又不是。太阳镜拿掉的时候，确定是他。其实如果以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其实真的会惊吓，就是那个一定会掉眼泪。但是因为在那个歌友的会场，还有我现任的老公阿达拉在，所以不能飙太多泪，只能有感受到那种似曾相识，怎么会这样？又惊讶，然后曾经那么爱的那种纠结，然后所有的那种感。那个感受是，我觉得我们编剧很强哎、欸，很多粉丝都被你惹哭了。对，就是他们，我觉得我们，民视八点啊，很多的这个朋友，很多的妇女朋友，其实都是非常感性的，都非常重感情，所以看到这样子的戏的话，其实他们会有感触的，会有感触。当你这么深爱人，你之后没想到还能再见，我心想怎么办？我现在有老公嘞、欸，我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。接着怎么办？就是请大家持续锁定。请大家 对。那美凤姐，如果现实生活中真的有多年前的旧情来联系你，你会想跟他说什么？如果现在已经结婚了，那我想我就会划清界限。毕竟现在这个男人也没有不好，也在这当中对我很照顾，所以我会分清楚的。那如果我是单身的话。那或许，那如果对方也是单身的话，那或许我们还可能会有不同的开始。但是如果对方已经有婚姻的话，那当然还是要保持界限，这是我的原则。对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如果对方已经有老婆，就不要。OK， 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